Hello， 大家好，我是肉肉。今天我们继续来进行我们的物语飘零之森。上一次呢玩到的地方呢是我们的虚贺出现了。我们现在开始要进行这个，我们可以来使用虚贺。那虚贺手上拿的这把呢，应该就是夜光石所制成的刀哦。这个看起来非常的强劲哦。那太好啦，我们现在选用这个。我们现在选用虚贺的这个角色呢，好处是什么？我们不需要配音啦，我们不需要装一些奇怪的声音来配音啦。那孩子在沼泽里哦，让我见妈妈。这个应该感觉上应该是其中一个被这个紫兽鬼抓走的小孩哦，好恐怖的脸，但是有听见声音对吧？所以没事的，找出来吧。在飞身跳入成千上万混杂的声音里之前，你所制作的漂亮的发光着的石头，它这个文法上太多的了吧，这个文语不漂亮。你知道在哪里，一定会拯救你重要的人，然后让我见见妈妈。妈妈哦，我们上一次玩的时候，在这个时空的这个亚空间里面，我们也是有看到，就是说这个在记忆里面哦，诗织跟虚贺呢，其实小时候应该是一起玩的。啊，哎呦，等一下，我们这个，妈呢，不要这样，不要来碍事，好可怕，你好可怕，不要过来。等一下，他们都会怕我这个夜光石，但是这些都是小朋友的亡魂啊，感觉上。不要过来！不要过来！好可怕！好可怕！不是啊，你让路我就不会过去啦。你会可怕，你就应该要……什么都……哎，等一下，消灭这孩子跟什么都不做，好可怕！闪闪一边去啦！不让你过，不让你过！什么都不做，我们多讲几次话，看他会不会。因为有些游戏制作组会设定，就是比如说你跟他讲十次话。他像以前这个轩辕剑系列啊，就会有说啊，好啦，你这么有耐心，不然我让你过去好了。但目前看起来好像不消灭他不行，真的不好意思，我真的必须要过去，抱歉，我也不想这么做，不要这样，不要杀我，不要把那个指向这里，不要啊！哇，糟糕。哇，我也不想，但是剧情所需，这就是所谓的剧情杀。好过分！约定不需要你，妈妈已经把你给忘了，想要的只有那个孩子，不需要误会的你。什么意思？我们是误会的吗？哎，还是曾经虚贺也是紫兽鬼，就是想要的那一个小孩，曾经有没有可能？反正我手上拿着刀，我刀枪不入。好烦人！没有你就好了。哇！明明是事实。从这里面传来数量众多且嘈杂的声音，冲啊！而且我们这个中间一度一直都有这个，你为什么要妨碍我呢？反正也保护不了了，明明全部都是你的错，自私、残忍、过分的家伙，明明就很悲伤，明明就好伤心，好伤心的不得了，但是却毫不犹豫，好可怕！来了，我可以砍吗？我不能砍啊，没关系，我觉得不需要对战的话，我自己就觉得没差。不是你们，不是，等一下，不要用人海战术。等一下，你不 OK， 用人海战术啊！不要，快住手，快住手了！好过分！现在这不行，人挡杀人，佛挡杀佛，这没有办法。妈妈，拜拜。我觉得这些看似是小孩亡魂的，我觉得他很有可能已经被就是邪灵化了。我觉得有可能他们已经不是原本善良纯真的那个，他已经被这个紫兽鬼就是影响了。我觉得有可能。哇！一刀斩！哇！哇！天啊！快刀斩乱麻！你呀、
总是这样，像那个家伙一样，要杀我们多少遍才甘心？总是这样，要守护那种没有意义的约定到什么时候？好痛苦，好痛苦！哇，对话框都歪七扭八。你听说了吗？叉叉家的儿子今天早上好像失踪了、欸。说到叉叉家，他们家父亲不是很久之前才过世吗？对呀、啊，他们家母亲也去世了、欸，啊，现在连儿子都失踪，真是很可怜呢、欸。这简直是带来不幸的孩子啊！总而言之吼，虽然说我在村子里找一下，但是完全没有找到人呢、欸。啊，雨下这么大，再不赶快找到，真的会出大事、欸。那、啊、如果说那个孩子要是跑进森林的话，那么谁都找不到了、啊。十只小时候，这是十只小时候。为什么那么有人愿意认真寻找叉叉呢？叉叉，叉叉他一定是听人家说只说鬼是妈妈，才进入森林里寻找妈妈了。下着大雨，大人也不愿意进森林帮忙寻找，我非去不可。因为我跟叉叉约定过了。好，我们现在是狮子小的时候要来寻找虚鹤。那边也有路吗？这里，这里，这里。好黑又好窄，好像快沉下去，前进不了。那就是这里了。我觉得一定是因为我们在小时候有救过虚鹤，所以虚鹤对我们，它其实有另外一份情谊在哦。刚刚。好像听到了谁的声音？谁的声音在呼唤着我？我来啦，叉叉！小孩子的声音，没事吗？是指什么？是指叉叉吗？来了，来了，来了，来了！这里是哪里？叉叉，给点回应吧，我来救你了。喂，我们一起回去吧。妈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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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在这，不在这里。对了，对啊，回去吧，小石他一定很担心，在呼唤我们孩子。紫兽鬼来，紫兽鬼来了。紫兽鬼、啊！为什么你身上有令人讨厌的味道？是夜光石的味道，好恶心，好恶心！是那个男人的味道。可是，身为我的孩子的话，我或许就能爱你。因为虚鹤的父母早早双亡，这样把你咬碎嚼烂，让你变得碎碎烂烂的，再让你回到我的肚子里。因为紫兽鬼是原本是有身孕，然后最后被弄掉，可恨又可爱的孩子啊！我们来定下约定吧。哦，所以那个时候，所以狮子是不是这个时候为了救虚鹤，然后他跟紫兽鬼定下约定？他虽然离开，但是他最后长大的时候回来，紫兽鬼才要再找他，有没有这个可能？应该是这样吧。来来来，我们来看下去，我们来看下去。叉叉。小石，快逃！我会让你逃离约定的。哇！小石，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求求你，放过叉叉！没办法从约定中逃离的。求求你，我和叉叉约好了，我一定会保护叉叉，不会让你逃走的。那让我来跟你做约定。不可以，不可以，小石，不可以。对啦，那一定是这样，一定是因为这样，因为这种事实在太悲伤了。你被一个人留下来一定很孤单吧？可是如果就因为这样叉叉不见了的话，这种事我才不要。我一定会保护虚鹤，因为这是我们约定啊。对，果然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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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石，你有着跟我相同的血的味道，
跟我的孩子有相同的味道啊！终于找到了。那么我们来做约定吧，可爱的可爱的我的孩子啊！就他妈的，冲着我来就好，不要把小诗带走。徐恒，绝对不可以。小诗，谢谢你，但是我……你已经代替不了了，我讨厌你身上的味道，臭公公。他说他紫瘦鬼说这个，他说十只跟他有的孩子有相同的味道，因为会不会是因为就是那个紫瘦鬼的妈妈？不是紫瘦鬼的姐姐，就是他们那一家人的那个派系，应该就是失之家的，我应该没记错吧？对啊，最开始约定明明是我什么都愿意做，所以不要现在马上把小诗带走。约定，你这种味道讨厌的家伙根本不可能遵守约定。为了那个跟我有相同味道的孩子，跟你约定好了。只有这次放过你，相对的你要付出代价，用你那具身体付出代价，你的手脚头身体到处都是那个讨厌的男人的味道，所以你要付出的代价是，哦，从你的唇中发出的所有低语声响，这是那个男人从我身上夺走的东西，你再也无法发出求救，总有一天你一定会实现约定，你们是逃不了的。哦，他等于是为了保护失之，然后把他的声音献出来的。哦，托那个孩子的福，你才能活着回来。那么，看着这块石头，不要离开视线。你必须忘记这里的所有事情才行，包含那个约定的事和这个村子的事。只有这样，你才有机会逃离那个约定。哦，结果他最后还是回来了，最后跟说声谢谢吧。但我很好奇他是怎么忘记的。约定好了，小诗就由我来保护。哦天哪！对，他想起来了，在那个物语飘零之森里，因为那件事让爸爸妈妈还有爷爷非常伤心，为了让我远离约定还搬家了。我的记忆也被夜光石消去哦，是因为夜光石消去了他的记忆。不管是阿座河村还是我真正的家的事情，还有需要的事情也是。我想起来了，我都想起来了。啊，果然，徐赫是因为我失去声音的，因为我爸爸和妈妈离开了村子，因为我他们两个人在城市遇上了意外而死了。全部都是我的错。哎，徐赫，你在哭吗？为什么要哭？要给我什么吗？收下时钟的装饰石，最后一个时钟亚空间的那个，对，他把我送走。啊，哇，怎么了？这边突然。徐赫一直想要保护失之啦，只要把这个放进时钟。为什么哭得这么厉害？是我弄哭了你吗？消失。啊，望月巡警。啊，你在哭吗？你在指责自己是要做什么？接触了这么多阿座河村的自然环境后，不是已经很清楚了吗？那就把那个零件牵进去后再来吧。最差劲的加害者，无论何时都会摆出一副受害者的样子。我是做出了无法挽救之事的加害者，所以才更加不想摆出一副受害者的样子。但是，在那之后会发生什么事呢？神奇失之，你会怎么做？大姐姐，你又在责备自己呢，很难受对吧？答案已经就在大姐姐你的眼前哦。
迁最后一步迁入时钟的装饰时，不迁入表示我们还可以遇到其他人吗？我们来看一下，看会不会有什么隐藏的成就或是其他人要讲的话，我们还没有看到。没有。好像都没有其他人。那哦，还是他这个只是一个就是很单纯的选择，就是哎，你确定现在要迁入了吗？好，迁。时钟开始动，就是回到现实的时间应该已经是要开始正常运作了。喂，失之。嗯，对不起。啊，怎么了吗？失之又把这个时钟弄坏了。哎，失之，你怎么又去碰它了呢？因为摇来摇去看起来很好玩。这个装备是不可以碰的哦。就是说啊，失之，装饰在钟摆上面的一些石头里面有着很重要的思念哦。这个时钟啊，是失之出生时做的，上面的装饰石是边为你许愿边潜入进去的。爸爸妈妈帮失之许了什么愿呢？希望啊，这应该是爸爸吧，希望失之可以过着健康幸福的日子，即使有痛苦的事情也可以顺利跨过去。失之，爸爸妈妈可是会比你先死的哦。哎，我已经是个老头了，所以很快会死掉了哦。哎，你们都停下！都说了这种教育对孩子不好了。如果啊，爸爸妈妈出了什么事，我一定会保护你们的。看吧，都怪贤智和爸爸说些奇怪的话。啊，抱歉，失之。但是，我想想啊，失之啊，爸爸和妈妈，我们都想好好保护失之，然后总有一天，失之也要好好保护对你来说最重要的人。是呢，还是我们也希望失之能成为一个温柔的人，并且能受到温柔的人的帮助啊。爷爷、爸爸妈妈，我不是一个人，一直都不是一个人。我终于明白为什么我在发生了那样的事之后还能幸福生活着了，因为我被很多人一直守护，而我却从那天开始只会一昧责备独自存活下来的自己，而忘了真正重要的东西。爸爸妈妈、爷爷，你们一直都在守护着我吧。对不起，还有，谢谢。所以他因为家族的这一个时钟唤起了他童年的记忆，然后最后才发现说，他的家人虽然不在了，但是其实一直以来他的家人都是在想尽办法要保护他，让他知道不是孤单一人，然后也让他知道说他应该要用尽办法去守护他自己最重要的人。爸爸妈妈，我该走了，我还有要做的事，甚至是现在还有人一直保护着我。徐赫，我觉得兜了一大圈，他爸爸妈妈想要让他远离那个约定，但是当初在这一座村子他跟徐赫之间的那个情谊让他变成是不管怎么样他都不能放弃，他也是必须要先串回这个记忆才行。我觉得对对，没错没错，所以他刚昏过去，然后他就在这里醒来。哇，这是一个很美妙的一个青梅竹马式的恋爱，青梅竹马式的啊。对不起啊，让你担心了。古董中的石头是你送给我的对吧？谢谢你，我全部想起来了，徐赫。哇，徐赫哭了啊！你终于想起来了，你还是一样是个爱哭鬼的徐赫。哇，我这有点感动，感动到我的眼眶有点红。
总而言之，回来是回来了，昏过去的人得赶快送去急诊所才行。喂，这里是望月，不好意思，为了救人进到森林里了。失踪的国中生现在处于昏迷状态，因为涨潮救援在会在延迟，怎么会这样？好的。你说村里的人？他唤醒，所以他请所有的人都来帮忙了，就是那个笑脸哥，那个八九笑脸哥。哎，对，有体力有自信的家伙全部都给我站出来哦，让人见识见识阿座河村青年团的实力。只要哦能够稍微通过，就先把庸医带过去史料馆。有时间讲那么多废话，还不如赶快动起来。哎呀，你应该也不是过来见习的吧？我知道了啦，大家也要好好注意安全啊。这样啊，村里的人都在。好的，我知道了。望月行警，周姐姐，你醒了吗？放心吧，村里的人们为了救我们，正在努力开路。哎，大姐姐呢？得赶快去救大姐姐才行。不行，不可以让你过去。我没事呢，得赶快去大姐姐那边。现在你是打算怎么回去森林里啊？我有一个办法，当我失去意识的时候，为了呼唤大姐姐过来，我在房子附近有被小声耳语。什么？一定还有和森林联系在一起的地方。望月行警，拜托了，相信我。我相信哦。先生小姐，不好意思耽误你几秒钟的时间，如果影片还合您的胃口的话，希望您能帮我们点个赞，留言给我们一些回馈支持我们，肉肉感谢您。如果这样还不够的话呢，影片旁边的超级感谢点下去，可以让你一生平安又顺遂哦。